嘿，大家好，我是范高。那今天呢，我想带大家来测评一款美国经典的儿童桌游，它的名字叫 Chutes and Ladders。我之所以选择这款桌游呢，是因为它对于儿童的数学启蒙非常有帮助。在2011年的时候呢，两位美国心理学家做了一个实验，他们跟低收入家庭的儿童每天玩1小时的桌游。那2个月以后呢，这些儿童呀，在数数、认数字、数字深度、估测数字线和数学运算上呢，都有着明显的提高。值得注意的是呢，在这些实验的孩子里面呢，一共分成2组。第一组学生玩的是这种带数字、带颜色、空间线性分布、连续数字平均大小的游戏，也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 Chutes and Ladders 的这类游戏。那另外一组学生呢，玩的是没有数字，所以也就不存在数字的线性分布，那只有颜色的这种桌游。结果表明呀，玩数字游戏的这一类小朋友呢，比只有颜色桌游的这组小朋友在估测数字线、数字深度对比、数字识别和数数方面呀，都要好得多。那这个实验的主导人之一呢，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位老师，叫 Robert Sigler， 他呢也是《儿童心理学手册》第2卷的这个其中一位编辑啊，非常的厉害。那另外一位编辑呢 Dina Q， 他也是我上学期认知发展的这门课的老师之一，所以他俩都非常厉害。那我上学期呢，我就在问这个 Sigler 教授啊，我就说，我3岁的小孩他能够标出从0到10数字线上的这些数字，可是他并不知道这每一个数字之间呢，它应该是平均分布的。那我们应该怎么样做，才能让小孩去意识到、去学习到1、2、2、3、3、4这些数字之间，它们应该是平均分布的呢？他就告诉我说呀，他认为是通过玩数字桌游可以达到这样的目的。当然了，数字桌游不是唯一的方法，但是桌游既可以让小朋友愉快地玩游戏，又能让他们在数字深度或者是数感方面有很大的提高，那何乐而不为呢？好了，那我们就看一下 Chutes and Ladders 是怎样的一款儿童数学启蒙桌游吧。我们打开看一下里面是有什么啊？这个是 Chutes and Ladders， 它在这里写的是适合4岁以上的小朋友玩，但是我认为当你小朋友会数数了以后呢，就可以给他做练习了。那2到4个小朋友玩，看一下。这是一个美国经典的，从70年代就已经开始流行的游戏。现在呢有一些新的版本，但是我还是推荐你买这款传统的版本哈。OK， 那里面呢是有一个代替骰子类的这种转的摇盘，那这个其实比较不错，就是小朋友可以认数字，但是根据我的经验呢，就是太小的小朋友他们转这个会有困难，就是他们不会很顺利的转起来，但是这个通过练习应该可以解决了。然后呢就是4个小人，这4个小人因为我们有在家玩过很多次，所以已经拆下来了。那在这个小袋子里呢会有几个小人的这个小坐标，你看把它这样插上，那这个小人呢就可以站起来了。这个是我们自己配的，其实这个骰子对于小朋友这个认点啊、认数字也是比较好。这个骰子或者这个大家可以随便选一个用，都可以，也可以交替用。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我们用这2个小朋友来玩啊，好，看一下它里面的这个棋盘是什么样子。打开呢，你会发现它是一个从1到100这样的一个棋盘。那当出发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小人放到1的这个地方，1的外面啊。通过转转盘，我们来决定。OK， 那我们比如说我们走4步，就是1、2、3、4。那碰到这个地方呢，它有一个梯子，你就可以顺着这个梯子，到第14这个地方，就慢慢的往上上。那当然，你有往上上，也有往下下。当你碰到这些滑梯的时候啊，举个例子，比如说你从46走到47的时候呢，那你就要嘘这样的滑下来。想要赢得这个比赛呢，有2个办法。第一个办法呢，就是你一直走啊走啊走，那走到最后呢，你打3步，在97的时候，那么就98、99、100，你就可以赢。第2个方法是你刚好走到80，你可以通过这个梯子，到这个100这个地方，那你也就算赢了。家长在陪小朋友玩的过程当中呢，要注意几点，就是当他走步的时候啊，就是当他这样走，他转，好，他转到6的时候呢，一定要鼓励他把6这个数字一步一步的说出来。比如说他在这里，那你一定要跟他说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让他去反复练习数数的这个环节。如果你想加深难度的话，不要让他数6，让他数棋盘上的数字。举个例子，当你在43，你打到6的时候，让他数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
然后咻滑下来。其实这样的话呢，对于成人来说都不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，因为你在脑海里你要记得你要走几步，同时你还要看到这个桌子上的这个数字应该是走到哪里。其实对于小朋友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大的考验。第二点呢，就是这个游戏呢，它还有教育小朋友因果关系。我们举个例子，比如说当小朋友走到28的时候啊，他到树上把小猫救下来了，所以奖励他，给他一个梯子，上到84这个地方。那相反啊，如果这个小朋友87，他偷吃 cookies， 偷吃小饼干，那么他呢就要遭受到惩罚，滑到24。包括很多的地方啊，比如说这个呢是吃健康的食物，然后他长高了，所以他有一个梯子上去了。再比如说呢，这个呢他是贪玩。从自行车上摔下来了，所以他顺着滑梯呢就滑到60这个地方了。还有其他很多的梯子或者是滑梯呢，它都有因果关系了。所以我们家长在陪小朋友玩的时候呢，可以指出来，比如说小朋友呢他突然走到这儿了，人家上面说你看上面写着 no skating， 不能滑冰，结果你在上面滑冰了，所以你就要滑到26。你看你在这里哭了。那么第3点呢，还有一点就是家长在跟小朋友玩游戏的过程当中呢，要注意小朋友对输和赢的情绪反应。其实好多次啊，我们家的孩子在玩的时候，比如说他走到这里，或者他走到这里，他就会滑下来，他肯定不高兴，对不对？眼见自己马上就要走到这里了，马上就要赢了，结果他却又滑下来了。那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家长要告诉他，你看你有很多机会往上升，对不对？你再走2步就能得到100了。或者是说你在这里的话，你就可以顺着梯子往上走了。我们要去包容他们对这个输和赢的一些反应，那他慢慢就会觉得，好像你看，比如说我走在这里，输也没有什么啊，因为我虽然到了78，但是我还是有2步就可以赢了。以上就是我们所说的 Shoots and Ladders， 是不是已经迫不及待的要跟小朋友玩起来了呢？如果你的小朋友是2到3岁的话，你不妨试一下另外一款数学启蒙的桌游，叫做 Count Your Chickens。看一下这个 Count Your Chickens 是数小鸡，它是3岁以上就可以玩，但是我认为当你小朋友会数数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尝试给他玩这个游戏了。那也是2到4个人可以玩，那这个游戏还有获奖。好，我们打开看一下这个游戏是什么样子。打开看一下这个包里，它是有很多小鸡，有40只小鸡，然后这是一个鸡妈妈的底座啊。其实因为这个我们家小朋友已经玩过很多次，所以它是稍微有点松了。你可以看到它这个不是一个数字了，它只是一个小动物。那么所以说对于低幼的儿童来说相对会友好一些。看一下它的棋盘是怎么样。这个呢是一个小鸡的农舍，那小鸡呢要从这里，鸡妈妈要从这里出发。然后小朋友呢就会拿着我刚刚所讲过的这个转盘来转它。这个转盘其实跟我刚刚讲过的那个 Shoots and Ladders 的转盘也有一样的问题，就是年龄太小的小朋友他没有办法驾驭这种很好的去转它，但是给小朋友一点时间多练习一下应该是可以的。比如说我转到了这个母牛 ，OK， 那我们就走到最近的母牛这个地方。那么在走的时候，我们要让小朋友去数你走了几步。比如说在这里，鸡妈妈走了1、2、3、4、5步。那么5步的时候呢 ，OK， 我们要从这个盒子里数出5只小鸡来。那么把这5只小鸡依次的放到这个鸡舍里，1、2、3、4、5。那下一个人呢，就再重新转，转，好，转到狐狸了。那么转到狐狸的意思呢，就是要从鸡舍里拿出1只小鸡来，放到这里面。好，再转到小山羊，小山羊是什么？在哪里呢？1、2、3、4、5，我们就再数出小鸡来，放到鸡舍里面。好，是1、2、3、4、5。那么这个游戏的特别之处呢，就是它是一个合作性游戏，所有人赢得的小鸡都要放回到这个鸡舍里，而且所有的小鸡都回到鸡舍里，
才算赢，所以没有一个人一个人的赢的这样一个概念，是所有的人都一起赢的这样一个概念。这样呢，是不但可以培养小朋友数数啊，也可以培养小朋友的这个集体合作的这种精神。这就是今天为大家测评的2款数学桌游，你喜欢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那我知道啊，我在之前的视频里有给大家介绍过适合3到5岁的数学教材，还有免费的 K 到12年级的数学教材可以都下载啊。那很多家长表示想要在暑假给小朋友的生活充实起来，但是千万不要忘记，也要让小朋友在玩中学，在学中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了。想要关注美国 Pre-K to 12教育的最新资讯，记得关注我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